2018年，一部岛国动漫刚刚上线就让百万网友集体破防，有人看完哭了不下10遍，有人说堪称史诗级，别看了荡气回肠。不仅斩获第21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，还被提名2019年奥斯卡最佳长篇动画，甚至央视六公主也倾力推荐。一个年仅15岁的未婚女孩，竟将母爱和离别演绎得淋漓尽致。女孩名叫玛奇亚，出生古老的长寿族，又被称为离别一族。每个人都有着1000年的寿命，只要到了15岁，外表就会停止生长，从此青春永驻。他们会仿制一种岁月锦的布，用以记录漫长生命中的时光与记忆。从小，玛奇亚无父无母，由氏族长老一手带大。长老时常告诫他，如果有一天与外人邂逅，千万不要过多留恋，要不然纵有1000年寿命，也会百年孤独。你会亲眼目睹心爱之人生老病死而无能为力，这种孤独之痛将会伴随你的永生。也正因如此，整个族人与世隔绝，世世代代生活在一片宛若仙境的洁白之地，与世无争。然而平静的生活即将走到尽头，坐在窗边的玛奇亚看到了男孩克里姆，他连忙